哈尔滨3天2晚，人均900，超详细攻略来啦！从景点路线到美食分享，希望可以帮到近期想来哈尔滨的朋友。点赞收藏，别错过！衣服大家就按照图上穿，我们离开哈尔滨也没有感冒。衣服没带够的话，索菲亚教堂对面的一兵之家可以购买，价格实惠，品种多。住宿选在道外会更便宜，我们住在工农大街附近，每晚150左右。建议大家也可以选择住在地铁2号线沿途的酒店。住中央大街很方便，但是现在哈尔滨太火了，附近价格也相对很高。这几个地方都挨得很近，可以通过步行到达，最远不超过1.5公里。但是天气严寒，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安排。这几个全玩一遍至少需要2天。哈利波特的哈尔滨站，没有火车行程的朋友没有必要一定去打卡，毕竟你得买火车票才能进去。可以先去拍钻石沙滩，再去冰雪大世界，距离1公里，靠近冰雪大世界基本上打不到车。玩完冰雪大世界，再回市区时再去音乐长廊拍大雪人。我们没有去冰雪大世界，如果要去，900预算需加上328元。想要拍冰冻玫瑰，在哈西万达看欧式建筑，可以去中华巴洛克、果戈里大街、哈药6场。愿意去远一点拍雪地城堡的，可以去伏尔加庄园，打车60到100，车程1小时左右。731遗址市区坐地铁需要1个多小时，参观需要2小时左右。索菲亚教堂白天和晚上是不一样的氛围感，可以拍欧洲公主，也可以像我们一样买串冰糖葫芦拍。附近的站台很哈利波特，躲在这个门框里也能出大片。去中央大街记得买马迭尔冰棍，原味奶香香的，5块1根。看起来队伍很长，其实几分钟就买到啦。旁边的面包店也一定要试试，很好吃。俄式餐厅也集中在中央大街，大家自行选择。7点到红砖街早市已经热火朝天，尹胖子油炸糕排队的人太多了，我没有吃上，而且特别冷。如果怕冷不想早起，可以直接去道里菜市场，也啥都有，还在室内，还可以买点特产寄回家。兆麟公园是本地人推荐的，他们说有水平的、得奖的冰灯都在那儿。我们去的时候还没有开。去逛松花江铁路大桥，可以沿着江边走到松花江冰雪乐园，抱雪湖啊、转雪圈啊都在那里。哈尔滨下午3到4点就落日了，想拍落日的朋友们，时间可得计算好了。我们是第1天晚上到的，这是我们的路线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搓澡现在人应该都挺多的，大家选那评分高的、新开的、水果多、糖子大的都不差。毕竟搓的好不好，只跟阿姨吃没吃饭有关系。我们去的这家环境不错，冷面和辣卤鸭脖还贼好吃。必吃锅包肉，我们每天1份。冰糖葫芦、山楂的、草莓的，每天各来1串。每天1根冰糖葫芦是东北必备，真的太好吃了。真的是冰沙的糖葫芦太好吃了，从来没吃过的麻酱臭豆腐、冷面包臭豆腐也一定要试试，打开新世界大门。铁锅炖就是冬天里的扛把子，吃出满满的幸福感。东北菜必须得吃，随便选一家都好吃，还便宜大碗。东北烧烤你就吃吧，不同肉串还加不同的佐料给你烤，肉还是北方的，吃着香啊。盐湖麻辣烫配上炸串，我就恨我自己怎么只长1个胃啊。俄餐不一定好吃，但是哈尔滨的俄餐一定适合中国宝宝。麻辣面我们选在街上随便看到的一家，面是现拉的，不过我们重庆人没太吃懂啊，面太粗了。师大夜市9点半左右就关门了，不想走太远，可以去中央大街的步行通道旁的夜市。就玩了这么多，花的特别少，对大家有用的话就点个关注吧。